不要再来找我师妹了，我是不会同意你们在一起的。我对师妹是真心的，真心革命，相信才包一毛钱红包。你懂什么？我是对她一心一意了。三姐，我的事不用你管，我就是要跟别姑娘在一起。师妹，没有面包的爱情是不会幸福的。三姐，我要的是爱情，不是面包。师妹，我都是过来人啊，你不听我的，选择爱情，你总有一天不要后悔的。三姐，你要相信我，我对师妹是真心的。好，有本事你对天发誓啊！好，我对天发誓，我对师妹是真心真意的。也能给你面包，铁公鸡，我相信你。出来吃饭了，走吧。三姐，怎么只有鸡蛋呢？什么意思？你还不明白吗？没事，鸡蛋也挺好吃的，好吃吧？嗯，好吃。